我回来了，一不小心撞死了个铁傀儡。史蒂夫，你完蛋了，你捅了铁傀儡窝了。妈耶，不怕，看我的。那你，我去，你把太阳都摘下来了。 What？竟然拿太阳当剑，哎，太厉害了吧！哎呀，小村村你也飞回来了，哎，你先倒立着吧，和倒立的村民交易一桶倒立的水。OK，史蒂夫，看我给你表演。那你。